龙口海边的这套房子颜值不高，但是很实用，而且呢，全屋的实木家具，还是个89平方的小3居，南向大客厅，北面的厨房，还有一个次卧。我们看有独立的餐厅哈。我现在的位置呢是在它的南向的阳台上，这是山东龙口东海度假区星海湖畔小区的一个电梯2楼啊，小区的位置还是非常好的哦。现在有一些逆光哈，这个位置呢就是小区的大门，旁边呢就是一条商业街，生活配套设施非常的齐全，内湖外海的这么一个小区，景色非常不错，也属于龙口东海度假区的一个中心地段的小区了。你看这个客厅呢都是这种中式，类似中式的这种装修风格哈，所有的家具呢也都是这种非常古朴的这种实木的家具，比较符合中年人的一些生活习惯和审美的观点。正对面啊，最左手边是我们的入户门，一梯2户，房子高度很好哈，11层的一个小高层。这里呢是我们的厨房，这是北向的卧室，这个呢是我们的另外的一个卧室，独立的一个大的餐厅的区域，非常的宽敞。再往这边一转，这是我们的卫生间啊，只有一个卫生间，门口呢可以安个洗手盆，也可以放洗衣机。然后再往这面一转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的南向的主卧啊。我们再从这个方向来看一下它的客厅，阳台已经做了封闭，采光还是挺好的哈，业主自己装修的。而且呢，这个主卧里面我们看还有一个类似阳光房的这么一个空间啊，1.8米的双人床，面积还是挺大的。你看。这个说是阳台呢，要比阳台宽了很多哈，大概能有2米左右的一个深度，都已经做了一个装修啊，做的这叫什么格栅的这种板材哈，平常到了冬天的时候，在这边晒晒太阳也是非常不错。再来看看卫生间啊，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可以放个洗手盆或者放一个洗衣机都可以，上下水都给您做了一个预留啊。卫生间是一个暗卫，面积并不是很大，大约能有4个平方左右吧。稍微小了一点哈。如果说是2个卫生间的话，可能更适合一些。但它的建筑面积只有89个平方啊。这是入户门，厨房啊，厨房是一个长条形的厨房 ，L 型的这么一个橱柜，双水双气入户的哈。这边有天然气管道入户。我们看，从这个位置来看呢。咱们这块呢，这个2个镂空中间就是咱们的一个海边啊，这个位置树后面就是沙滩啊，楼下还有免费的停车位，所以说去海边游玩还是特别的方便的。最后咱们来看看它的北向的一个卧室啊，这个卧室的话就是一间空的一个房子啊，还有另外一个卧室哈，同样这边呢在楼缝里面呢也能隐隐约看到一点点的海啊，这是我们另外的一个卧室啊。1.5米的一个双人床，全屋都是复合地板啊。如果说不喜欢这种颜色的话，更换起来呢也比瓷砖好更换，非常的好打理啊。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入户的玄关柜哈。像这样的房子呢，20多个，将近30左右吧啊。我觉得还是挺实惠的，因为它的地理位置非常的好。好了，关注重点税旅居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